10月12日，天宫课堂第三课在神舟14号飞行乘组航天员蔡旭哲的家乡河北省深州市的校园里备受关注。当天下午，记者在蔡旭哲曾经就读的小学看到，为了帮助孩子们更好地了解天宫课堂，收看太空授课之前，一位老师正通过模型向孩子们讲解空间站的结构。另一群孩子则在旁边通过脚踏式气泵开心地模拟火箭发射。太空授课一开始，孩子们立刻安静下来，一个个有趣的实验让孩子们看得津津有味。通过天宫课堂授课，我学到了在微重力环境下使用超长吸管喝水的有趣现象。我最喜欢的是水球变懒的实验。我看天宫课堂印象最深的就是老师在讲植物生长的过程，当我看见蔡旭哲在太空里种的那菜那么绿，那么好，那么茂盛，我觉得非常有趣。蔡旭哲的姐姐蔡旭娜是一名教师，2年前她调入蔡旭哲的母校任教。当天她和孩子们一起收看了天宫课堂，她说太空授课这种方式对激发孩子们的科学兴趣非常有帮助。作为蔡旭哲的姐姐和一名老师，我觉得这种授课方式非常好，启发了孩子们的好奇心，增强了对科学的兴趣，培养了孩子们的太空梦想。已经退休多年的靳燕娥昨天又一次走进熟悉的课堂，这次她是来听自己的学生讲课。作为蔡旭哲的小学班主任，看到自己的学生成为一名太空教师，靳燕娥感到十分欣慰。我感到很欣慰，小时候我给他讲课，现在国家把他培养成为全国人民讲课的这样优秀的人才，这样优秀的航天员，我很高兴。据了解，10月12日当天，蔡旭哲的家乡深州市共有109所中小学校，6万多名师生集中收看了天宫课堂的直播。当地很多学校还开展了航天器模型手工制作等主题活动，在校园里掀起一股航天热。我的太空梦想是，我想去木星看看。他们都说木星很大，我想去木星看看它到底有多大。我长大后想当一名宇航员，去中国的太空间站探索宇宙的奥秘。